来，我们来观战一把小小大的雕刻家，大家都很喜欢看他的雕刻啊。这不，你们是想看他的雕刻呢，还是想看他书呢？杂技、野人、玩具、勘探，非常具有操作性的一套阵容。只是这套阵容他。哎，其实这套阵容修机也不慢的，这套阵容操作性强，修机的话呢也不慢。你说这要挑毛病，好像没什么毛病可以挑的。上来的话，这边找到勘探员。这个阵容你别说，雕刻家还真不好打。这边勘探员、杂技这两个点，他抓起来都有点费劲的。就是他如果说前期没有那种神仙两夹，然后配闪现带走的。这个击倒节奏的话，这个局其实我觉得雕刻家蛮难的。来，我们镜头给他勘探员磁铁封口了，这边磁铁弹一手绕过来，雕像封口，好，有没有机会能追一刀？雕像继续封口，但是这边的话身位抽刀抽中了，虽然雕像没有能拿到刀，但是这边抽刀抽中，十秒钟以后有闪现，勘探员的话有飞轮有磁铁，那这闪现如果能够顺利带走，局势将非常舒服。夹了一下，再捏雕像反绕，勘探员这边丢磁铁，闪现还想，这波闪现我是没想到他会直接这么交的，因为这个闪现还是有点风险的。够自信，前期的一个击倒节奏的话是一个雕刻家保平真胜的一个击倒节奏。求职这边的话，勘探员要266起来，那得看玩具商这边能不能给一个跳板，没有跳板的话不太能溜起来。野人这边来救，野人平地走过来救，然后待会儿奇珠宝，勘探员交飞轮，然后野人这边骑猪，那就看这波勘探员能不能撑住了。磁铁没撑住的话，野人这边不太好来保的。野人这边来保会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啊？现在雕刻家还差一个雕像的存在感到二阶，你过来万一不小心对吧，给一波伤害，这雕刻家到了二了，那你可能就没了，兄弟。好，来，那我给你来一刀。好，你野人下猪，你野人都得没啊，是不是？这一刀给上，这一波十字围杀直接伤害拉满，瞬间暴毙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在上帝视角来看啊，就如果说求者选择走呢，可能从结果上来看会好一点，但你说野人，既然选了野人不来打嘛，好像也说不过去。但这波打真的风险很高，这刀还行，杂技怎么地将人救下来了，可以跟野人两个人补波状态。这边勘探员的话没有倒，他能不能扛住这一波雕像呢？扛不住，这些顶尖雕刻这个点位的这种雕像确实够准啊。那边的话野人状态补起来还行吧，还行吧，这波救下来就还行。通缉到了一眼玩具商头粉厂过来找人，好像看是看见了，甚至逼迫了野人这边上了猪，掩护一手，野人这边帮忙吃雕像，确保这个杂技可不能再倒，杂技这边倒地游戏直接结束啊。因为他们现在差一台机子，玩具商的话还得过来。这边是一个半场的三连，摸了44，头粉厂看到了，这杂技撑得住吗？哎呦，真的，这二阶雕刻家势如破竹，砍瓜切菜啊。核心问题，这野人都不一定救得下人来。头粉厂好，慢慢来消耗这边玩具商。来，镜头给到玩具，直接一跳，漂亮！这波跳可以啊，这波跳完，但你的密码机还是被干扰到了。
虽然说就雕刻家还是通过一个坟场，这两夹好舒服哦。好了，那基本上已经锁定胜局了，就玩具上救不救得下来这个杂技都无所谓了，救下来一刀把这杂技抬了都可以。还有雕像吗？还有一组雕像，这里打可以。玩具商还是比较稳的，闪现过来一刀抬走。还有一组雕像，这个玩具商也是一具尸体了。三二一，打！呀哈！哦，不错哦，扭开了。他是不是点的那个快签啊？果然。完全炸了一下鸡，哎呦，还好还好还好，炸了一下鸡，它动不了，这一下是一个定点雕像。他向我招手，这个，他肯定切到我们直播间来了。你给我小心一点啊！挑衅我，他刚才呢？看视频的观众可以看，他其实露出的是一个非常善意的笑容，对吧？我刚看他的表情是非常善意的一个笑容。投分场，哎，打得好。